塑料的这个价都买不到了，咱是500毫升黄金容量双层不锈钢的保温水壶，哪个链接都可以不拍，姐妹们，这个链接一定要去拍，因为它除了水壶，杯套也直接给咱带了。家里有小朋友马上开学上1年级、2年级、3年级的，带着小朋友出门玩，或者咱自己通勤去用都是可以的。可以带这个杯套背在身上，也可以直接把它拿出来放在咱们包包里啊，孩子小书包里啊，全都是可以的。5个不同的花型，这个是紫色的，这个是绿色的、粉色的、蓝色的、棕色的，男女包都是可以放心去用的。500毫升黄金容量塑料的一个还卖在29.9块呢，咱家不锈钢保温水杯现在就是提前上来，开学季冲一波销量，19.9活动价给大家包邮送到家，带了安全儿童锁的防误触，误触它打不开，直接把它崩开，然后再去按。第一个打开的就是这种软硅胶的小细嘴儿，喝水的时候不会磕碰到孩子的牙齿。第二个打开就是一个直饮口，你像体育课呀，或者是运动过后大汗过后，想大口咕咚咕咚喝水痛快的，你就可以用这个直饮口去喝就可以了。这个真的是要颜值有颜值，要品质有品质，要容量有容量。不管是夏天啊，咱拿它保冷，放点什么冰咖啡呀、冰可乐呀，或者是冬天拿它来保温，放点热水呀、热奶呀、花茶果茶呀，全都是可以。杯底 SUS 316不锈钢的小材质，这个品质真的嘎嘎好，哪个链接都可以不拍，这个链接一定要人手拍上一单，19.9，500毫升黄金容量，带着杯套给大家包邮送到家，每个颜色都有符合它的杯套啊，姐妹们，这条视频评论区就3个宝贝给你们发试用，每人一个，颜色给你们随机发，太漂亮了。